导言：森林是地球上最重要的生态系统之一，提供了无数的生态价值和资源。然而，由于气候变化和人类活动的影响，森林大火的频率和严重性正在增加。我们每个人都有责任采取行动，保护森林，预防森林大火的发生。在本文中，我们将探讨一些重要的预防措施，以确保我们的森林资源的永续性。一、提高公众意识。教育公众是预防森林大火的第一步。透过宣传活动、媒体报道和学校课程，我们可以提高公众对森林火灾的风险和危害的认识。这包括教导人们如何在森林中进行安全引火，避免随意丢弃烟蒂等行为。二、森林管理和监控。建立有效的森林管理和监控系统至关重要。这包括定期进行巡逻和监测，以及使用现代技术，如卫星监测和无人机来追踪森林的火灾风险。早期检测可以使我们更快地反应并采取适当的措施。三、清理和维护。森林清理和维护是预防火灾的关键步骤之一。定期清理枯萎的树叶、枝条和其他可燃物，减少火灾蔓延的机会。同时，定期修剪树枝和清理林地周围的可燃物，可以破坏火灾的连续燃烧路径，减少火势扩大的风险。四、合理利用火源。对于那些必须使用火源的活动，如篝火和引火，我们必须采取严格的控制措施，选择适当的地点进行引火，远离易燃物。在点燃火源之前，确保周围区域没有明显的火灾风险。在引火完毕后，确保火源完全熄灭，以防止引火重新燃烧。五、合作和应急计划。预防和应对森林大火需要政府、公众和相关机构的合作，建立有效的应急计划，并加强与消防部门和救援机构之间的合作，定期举行演习和培训，以确保大家对应急情况的应对能力。结论：森林大火对生态环境和人类社会造成了严重的破坏。为了保护我们珍贵的森林资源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责任预防森林大火的发生。透过提高公众意识，建立有效的管理和监控系统，清理和维护森林，合理利用火源，以及加强合作和应急计划，我们可以共同努力，确保森林的永续和保护。只有通过这样的努力，我们才能确保未来世代能够继续享受森林所带来的恩惠。让我们共同行动，守护森林的美丽。